收看2分之1强。欢迎来到女人的殿堂。Cindy，等一下哈，这个结束了，我们收工了以后哈，要不要吃个宵夜？我来处理。哇塞，小亮哥要请我吃饭，好，没问题，吃什么都可以，我全部完全配合。不是，因为我们家那边开了一家了，我跟你讲，灯光美，气氛佳，Lounge Bar。哦，我跟你讲，等一下收工，我真的是好好的来犒赏一下大家。要修贵了，我前面还跟人家讲说，全世界都在水逆，只有我一个人走好运。真的，小梁哥要请我吃饭。开玩笑，你问一下演艺圈，上到大哥大姐，下到楼下警卫，有几个人吃过我的东西？陈德烈在这边，你也可以问他。不可思议，对不对？他只有一次啊，对，5年一次嘛，象拔蚌嘛，对不对？比奥运还要难得，但不可能呐。小梁哥，其实说真的，因为我们才刚开始工作没多久嘛，当然，我觉得 Lounge Bar 有点太贵了啦，因为那随便吃点一点什么也要好几千呢，我觉得不好意思。不好意思，是不是哪里有误会？是这样的哦，我是说我们家附近那边新开了一家热炒店，转播弄几把。弄几把的，都一把，Yeah， 弄几把，Yeah， baby， 这才是真正的水逆吧？水逆就算了，还要来欺负后辈。我跟你讲，因为我自己个人有我的原则，我绝对不能打破，好不好？你问问这个，这几个刚好都来很久啦，他们有吃过我任何的东西吗？没有，对不对？对啊，有的吃亏，没有吃过别的。哎，你问陈德烈，对不对？他吃过我什么最贵的象拔蚌？象拔蚌一只12个人分。对，因为切片的，大家尝一点味道。当然是切片，不然12个人一起吃啊。没有，有的是一人一只。好了，我们来聊认真的事情啦。我们今天要讨论到台湾特殊的热炒文化，热炒店就是一个超棒的地方。这个太厉害了！大家就会带来博打，可以假节热炒也可以啦。那我们今天要欢迎的就是我们嘴上说的一口好菜，下厨也有几道拿手好菜的台湾代表。欢迎！刚对面呢都说最懂台湾味，吃垮店家他最会。我们的联合国型男，欢迎各位。今天联合国代表们就要来挑战找出台湾热炒店经典名菜哦。今天还穿成吊嘎，就是我们台湾热炒店的感觉。真的哦，我以为他们是在呼应最近一部很热门的这个电视剧《做工的人》。对哦。但是你仔细一看，他们穿成这样，又有宝芝林的感觉，有没有？梁宽啊、猪肉荣都有来，差不多意思啦。这个对他们来说太复杂，我们可以现在聊一下台湾的热炒文化，因为对他们来说真的非常特别。是，我跟你讲，台湾的热炒文化超级棒。像我第一次去吃热炒的时候，我就看到一位小姐，哇，穿得很好看啊，然后就是穿一个短裙啊什么的，衣服都是金的。我说很好，然后就开始因为也看不懂那个菜单嘛，对，然后就跟他说就开始比划，那个就说这个高丽菜，这个一份啊，那这个一份，他都会帮我写。我想说，哇，这个人太好了。那因为我美国人嘛，我要点啤酒，我都说我要点那个。Budweiser one Budweiser OK 啊，还去帮我拿真的哦。我想说，这边的服务超级好，好开心，然后一直吃，一直喝到饱啊，然后准备走的时候，我台湾朋友跟我说，杜丽，我跟你讲哈，下次你来到热炒店哈。你不要跟那一种小姐点酒那一种小姐什么意思？跪下来帮你倒酒的小姐，哪一种小姐说清楚？因为她是专门买她啤酒的品牌的酒哦。我点的，她不是这边的工作人员，她是卖啤酒小姐哦，穿得特别漂亮，酒醋小姐，没有，她叫漂亮，对，就是我就觉得哇，我都不知道，譬如说她在这边买台湾啤酒好吗？你不能跟她点白味啊，她没有赚钱啊，这样子会不会对不起她？对啊，然后想说原来是这样，我都不知道这件事情，但是后来我就觉得
之后去那个热炒店，都是尽量跟他点他的啤酒，他才有办法赚钱。对，是，对，人也好好，你人也好好，明明就想喝百威，但硬要喝台啤。对对对。热炒店还有最好玩的就是它真的就是现点现炒，非常新鲜。对，我觉得这个很厉害，可以看师傅直接在旁边炒，然后就上来。对，我记得我第一次去吃，我就觉得很惊讶，因为那个火很巨大嘛，热炒的那个火跟一般的火真的，它那个有点喷射引擎，对，但是很像在特技表演，然后还会再加那个锅边酒，哇，整个烧起来，哇，整个表演很刺激，对啊。然后我第一次去，我记得他只是开那个瓦斯，就是那个，你就听到那个呼的那个声音，还没有点火，我是不是很震撼？我以为是对不对？瓦斯外漏。你最后一天也看得到。什么最后一天？什么最后一天？最后一天在天上看得到。就是你要跟他家属要跟他讲说火来了，赶快跑！那一天你也看得到。不一定啊。我那一天有一个外国朋友，她是女生，她就听到那个，她就尖叫，她以为会爆炸，吓坏了，就真的吓一跳。对对对，没错。但后来才发现，其实那是热炒店的特色，就是那个火的炒声，然后那个炒的踩，噼里咔啦，噼里咔啦，炒声，哎，那个锅气不得了，那个真的很厉害。对啊，还有一个点在那个台湾的热炒的店，我觉得很厉害，就是他上菜的速度是非常的快。对耶。在一进去的时候呢，好像跟朋友好像闲聊啊，然后他刚才点完差不多3分钟、5分钟之后就到了，而且不管他们的店是有多少人在里面，还是一样快。你懂我的意思吗？不会是因为客人多的时候，他们就是上菜的那个速度是变慢。而且他们的菜类也那么多，可能100种、200种，什么都有，都分得很细。菜单很满，超超对啊，而且真的都做得出来。对，为什么啊？你要砂锅鱼头，他也想办法弄个砂锅跟鱼头弄给你。对，因为这个东西是对外国人来说，尤其是我是纽西兰人嘛，我们那边的那个上菜的速度很慢。然后第一次就看到人就是随便好像起来，然后就去那个冰箱然后拿酒，我以为他在泡酒。当自己家冰箱，对，什么就打开自己拿。而且我们那关起来把手上还可以直接帮你把它打开。对。而且完了要结账的时候，老板也不会算，因为他说，哎，他还是问你说几瓶，你说5瓶，他就写5瓶。对，他都是不相信你，所以在那个地方很棒，可以把它当做自己的家嘛，就是自己的客厅。要结账，啤酒来啊，自己拿啊，所有东西都自己拿，白饭也自己拿。对，但是马丁是不是有点嫌弃一件事情？有啦，因为其实因为我刚来台湾的时候啊，也是就觉得哦，台湾热炒啊，我好期待呀，因为听说就是台湾很有特色的一个地方嘛。后来就是要坐下来，就发现我看到这些椅子，怎么了？怎么了？哎，我的膝盖还都不到哎。对，这个椅子你要我怎么坐下去？坐看看嘛，坐看看。哇，你们看瑞典的这超可爱啊！瑞典的这很 Q。但是重点你要想说，因为你看过这样的，你知道那个桌子在哪里吗？这边，我的天，我都放不进去哎！我每一次都这样子，超痛苦的，我都要这样子坐着。你筋骨好软哦，好难 Q 啊，好难 Q。你可以侧坐啊，女生这样侧的，侧坐嘞，这种真的很烦。我每一次要坐在那个脚，给杜丽坐看看，杜丽会整个人把椅子吃掉。哎，杜丽，你要2张叠在一起吧？哎，小心会慢慢来，坐好啦，你坐好。太低了。太夸张，这个完全不行啊！对呀，每一次也要坐在那个桌子的角落这样，对，这样子才有办法拿菜，然后很烦哎。好远哦，刚好可以做瑜伽哎。这样要怎么做？所以杜丽跟马丁应该都没有吃过霸味姜母鸭吧？因为他们那个也是相异，你知道不能再更矮。真的，我每次都是真的就是要坐着，然后就时常做点。我们很多的方法就是一直做一卡，但是脚就真的没办法放进去。我很好奇，他们到底去哪一个那个幼稚园拿这些桌子跟椅子哎？那讲了这么多，其实热炒真的也是一般来说对我们来说是回忆啦，但对他们来说很新鲜。是。那这种台式的热炒呢，他们今天也要来挑战一下各国型男有没有办法真的做出一道好吃的菜呢？大厨来了！美国人要挑战台湾的热炒文化。哦，这里已经不是台湾的热炒店，什么意思？这里就是2分之1场热炒店。
年你要做什么菜？我今年要做的就是油条沙龙，有听过这个吗？油条沙朗，你会？哎，这个大概前10名热炒的菜里面不会有这一道，但这一道真的很特别。哎，如果你是真的用真的沙朗，哦，那开玩笑。比较常听到是油条鲜科吧？对，哎，我跟你讲，我这一道菜很好吃，因为他痛风不能吃海鲜，他把鲜科改成。哎，你不要再乱讲话好不好？我们上次去录个外景，旁边路人就说，哎，你不是痛风吗？你小心你不要喝这些啤酒，你要对自己身体健康一点哈。对，有痛风是要小心，你不要再乱讲话好不好？好啦，来，老板，我要一个油条沙朗。啊，第一部分就是我们要把这些牛肉，我们要先给它腌哈，这是最重要。你不能拿一般牛肉，你上面写的是沙朗。对，不是一般牛肉，这是高级一点的哈。那第一个步骤，我们就是要上一点点米酒。哦，先喝一大口。时间要到了，你要喝多少？不要喝。不要太多，大概。卓文萱会不会觉得奇怪？不是来1/2吗？怎么又录别的节目？因为你知道，就是他有时候就是来我们这边的时候，他就是也是会一直生气。哦，真的，对他脾气就是不好。然后明明就是做中式的，他就说不要，我要美式的。对 ，style， 你不要控制我。嘿，但是这个是不是？这个是真是台湾 style 哈。我们已经放了一些酱油，还有那个米酒，一点的胡椒粉，白胡椒哈。那这样子，我们就是要稍微给它。抓一下，有没有？台语叫拉，然后我们也要放一点点的蛋哈，差不多半颗就够了。是全蛋哦？你放全蛋吗？这是全蛋哈，就是有蛋白跟蛋黄一起。就这样哈。那我们要上一点点的那个蛋白粉。哦，连这个他也知道。对啊，厉害，我在注意哦。拜托，我是特别为了要自己吃这道菜，因为我第一次吃到，我想说那么好吃，后来我自己回家做了一些功课，想说试一下它的味道到底是什么。是，而且今天来拿大家来当白老鼠。天哪，没有，我刚好先吃胃药。没有，但是这个东西我们要先给它腌差不多半小时哈。对，味道才会。因为就是要让那个味道全部都吸进去，好的，这样才好吃嘛。所以我这里已经准备了一个我已经腌好的牛肉，有没有？我是不是很认真？很棒。开火。来，开火了。哎，你看这个锅就对了嘛，对不对？就是要这种中式炒锅。对，那这个我已经放了一点点的油，不要太多哈。好，因为我们现在这个牛肉，我们就是要给它稍有一点色，我们不要给它煮熟哈。不要煮熟哇，那很难呢。牛肉很快就熟了啊。牛肉嫩嫩的才好吃。对，因为我们也就是要这样子，因为第一次煮的时候，我想说，应该很简单，然后我就是调味都是差不多，但是可能是煮有点太少。加油。对，后来我发现，如果你就是给它有一点上色，把它捞出来，再炸一次，哇，肉很嫩又很湿润，你会觉得很爽。好，太棒了。不好意思，尽量那个口沫保持一下哈，不要乱飞。差不多了这样好了吗？还没，大概再几秒钟，因为这个火跟那个热炒店不太一样，而且讲到吃，你看杜丽整个人精神都来了。我就是爱吃，怎样？好了没？差不多了，快好了。怕它全部老掉不会老哦。对啊，太老就梦多了。不是，我是说就会夜长梦多。对，担心。好，这个药我们不要倒掉哦，所以我们就是要把肉捞出来，油留在里面。对，我们要留这个油，因为我们现在就要用哈。接下来我们要用锅子里面的这些油，这个叫什么？葱段吗？蒜苗蒜苗，好，蒜头，你们喜欢吃蒜头吗？喜欢吗？那我们就加多一点，好不好？这多一点哈。接下来我们要放这种力量只能炒2道菜就没了，我跟你讲。再是辣椒哈，干辣椒，还有什么？这什么？不是，我拿错了哈。拿错了哈。还忘记了。你说煮一煮，把血水都加下去，我就很开心。这是什么？这是辣豆瓣吗？对，辣豆瓣酱，太棒，太香了。赶快炒，好香啊！我们这个时候我们就是要给它爆香，有没有？爆的越香越好。有没有开始我们拿那个味道？有。这个肉我们要再倒进去，再来一下，回炒一下。厉害！Come on, baby！ 这个视觉上好享受，这样就对了嘛。3碗小白，我要小白。
不要在这边当个废物，好不好？你要不要把这些东西放在我们的摆盘上面，好不好？油条不用煮哦，就是就是摆盘哦。没有，油条这样就可以了。我好期待这道料理哦。油条沙朗，上菜！来，请用，请用。来，小梁哥，很烫。牛肉有妹妹，有没有？牛肉还不错。有，而且它爆香的过程虽然很快，但是也有香。我没有吃过这一道，我不知道热炒店有，我不知道台湾有这道菜。对，我们全部人也都不知道。你们也都不知道。我第一次我不知道有这道菜，我以后会注意，这好吃哎。好吃哦，不错哎。对啊，我也是打从娘胎来第一次吃到这道料理，但是我觉得好吃。很简单2个，第一个味道重，再来牛肉的嫩跟油条的脆，他们2个非常的搭，很搭。然后牛肉其实很 juicy， 是它2次回炒没有把那个牛肉炒得很像那个干干瘪瘪，干干瘪瘪的。juicy 跟脆差这2个是在嘴巴里面吃是非常棒的这个丰富的口感。第一道就炒这么好，后面4位压力非常大了，就是加油哟，各位，谢谢杜丽，耶，很棒。经典油条沙朗大成功，软嫩牛肉搭配上浓郁蒜香，绝对超下饭。接下来厨艺精湛的肯娜要挑战哪道料理呢？再来欢迎我们的第2个老板。你好，这个是有厨师经验的，厉害，有喜欢煮菜。对，不会像上一个哈摆盘乱七八糟啦，到底有没有熟也不知道啦，有啦，不会在这边出现，绝对不会。希望不会，这样我压力很大。不会，你今天要带给我们的是，今天我要做的是蒜苗炒咸猪肉。就常见的，对，而且就是热炒店一定要点来配饭的，对，配饭还有配啤酒。对，我觉得重点是这个下酒很搭，因为我知道台湾很多时候下酒喜欢点一些可能炸的内脏或龙珠啊什么比较多，我觉得这个是我个人比较喜欢，我可以吃比较多这一个下酒。对，所以这是我今天想要做。而且大家常常吃到未必是一件好事，因为大家已经有一个既定的印象嘛。万一你炒出来不对，那还得了？对，因为像油条沙朗就是没有人知道那是什么东西，就随便他随便做都好。但这个有，但这个也是我今天要做的方式不一样。对，我要用我的方式来做，来做它。对，他就是先打预防针。可以说就是意思是说跟你吃到的绝对不一样。应该不一样，你要有肯纳版的，对，这就是我今天要来做。来，好，那这个其实首先第一步就是咸猪肉，我会切比较薄片，可能就是我跟你讲，像这样子0.3吧，画面观众就是加分，会真的，而且随便切都说得出来，差不多就是我会喜欢切比较薄片，跟平常可能片比较厚一点，比较不一样，对吧？那我直接示范，那我这里已经切好了，是的。好，那这里呢，就是先热锅，是的。但是锅子比较油哎，还需要再油吗？这个比较油吗？因为我怕热炒的锅子会比较黏一点点，所以我只是想要少许，稍微围绕一下，少许。然后我想要在锅子，因为其实咸猪肉的油很多，所以我想要在油锅子还没有热的时候，慢慢把那个油逼起来，逼出来这样子，用一些它自己本身的油。可以。但我又怕黏住，所以我才下一点点油去润那个锅。哇塞，他连润锅都说润锅。我看很多 YouTube， 对，我看很多。这种程度不是上一个做菜的师傅可以比拟的。可以啦，杜丽很厉害，杜丽之前做过我的煮饭的队长之前我们有那个比赛的。没关系，那都过去。对，要过去。对，我们也输了，没错，我们也确实也是输的蛮，从头输到尾。对，那这个温度就是让它慢慢起来，然后逼那个油。好，然后没关系，你就慢来。我们来聊聊你喜欢的理想型好了。理想型哦，你喜欢什么样的女生？奇怪，为什么刚刚杜丽在的时候不太适合聊这些，对，因为观众无感。对，还是要照顾到收视率嘛。当然。肯娜娜，你喜欢什么样的女生？我喜欢爱自己的女生。哦，真的。我觉得这很重要。对，我很爱我自己啊，你很爱你自己哦。哇，这是那个很好，这样很好，很健康，就是很
很健康的思考。害羞吗？我是直接被打枪了吗？你没有被打枪，我是慢手型，你知道吗？好人卡给他吗？对，不要这样，好人卡我一堆，不用再发给我了。稍微翻一下。哎，真的哎，这样子，你看锅子越来越油了。没有，那是偷懒，就这样翻比较快，我不用一片一片翻嘛。也是，没有任何意思，没有任何意思。哎，那你觉得女生会唱歌有没有加分呢？哎，我觉得女生会表演都很加分，会跳舞、会唱歌都可以。对啊，那如果出过专辑呢？后来又主持就是厨艺的节目，还有兴趣相投。对啊，兴趣相同也很重要。哦，我觉得这个是，对，这个太棒了，因为今天现场就只有一位。对，只有一位吗？哪一位呢？就在那边，我看不出来，是你看不出来吗？原来是这样，我误会了，误会大了。甜美可爱，唱歌好听，又有主持功力。哇，真的。他之前来的时候没有跟我一组，我都跟那个杜丽，但每次都输。哈，烂桃花总是这样，来的你措手不及，没有缘分呢。等一下，为什么我煮饭的时候没有人问我这些问题？哎，我也会唱歌哎。杜丽，我也会主持啊。杜丽，等一下，其他3位来，我也都会问，就只有你不会问而已。那我们现在油都逼出来，然后那个我们咸猪肉也是开为酥脆一点嘛，就有点焦糖化了。那这时候我会加入要爆香的东西。你要加什么？就是一些蒜头切片。然后，所以辣椒，大家吃辣吗？大家吃辣吗？吃辣。你那个辣椒丝这个还好啦。然后那个蒜苗的后段这样子，对。蒜白。哎，蒜白吗？对，蒜白。就直接跟咸猪肉做一个结合了。对，然后这个呢，现在这里就是我自己的一个方法，就是我喜欢加一点点匈牙利红椒粉。对，这个会很辣吗？1/2强 YouTube 会员开张啦！是的，喜欢1/2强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赶快加入会员来支持1/2强哦。就是我喜欢加一点点匈牙利红椒粉。对，这个会很辣吗？不会辣，这个我今天用的是甜的，然后一点白胡椒，然后一点点黑胡椒。这个很不一样哎。对，这就是会比较，你看那个熟变的刺激一点。到目前为止，工序对吗？陈德烈继续爆香，我很期待这道料理，因为他现在把那个红椒粉加进去，而且他用本身食材的油去爆香这些新香料，再加上胡椒粉的椒类，它整个香气就完全香气现在就出来了，对，颜色也好好看。然后最后呢，要来加那个。你要再加咸的吗？我没有加盐巴，如果你有发现的话。酱油不就是咸的？对，可是如果你有发现的话，咸，但我现在用的是那种，这叫什么盐？薄盐的，对，所以那个盐量尽量控制住。好的。我也没有用太多的外加的盐嘛。相信你。是。然后为了保险，就先把它加到碗里，不小心加太多救不回来。是。好。然后一点点米酒，米酒很棒哇，这个很重要。差不多1匙2匙吧，我觉得米酒蛮香的。我先呛一下。这样好。然后呢，这是蒜苗的后段嘛，后段。前段。哎呦，你看看这个颜色更不一样了。然后这个炒一下。哇，颜色缤纷。好，然后进入这个。可以，哇！然后加一点点糖去稍微平衡一下那个。天哪，那个期待值比沙朗油条更高啊！这样子就搞定了。好，我盛个盘，盛盘。就这样拉拉就可以了。对啊，这样就好了。快炒店就快炒嘛，快啦！一气呵成，快炒店讲究一气呵成。好，请品尝看看，这个就是我特制的蒜苗炒咸猪肉，上菜啦！请用。啊，请用。吃一个热的，好吃吗？真的好。来吃热的哦，好。哎，哪有人这样子？我的热的呢？要吗？我可以送过去吗？好好吃哦。好，来，好好吃哎，对。形容口感1分钟。那马丁偷我的。其实它形容口感1分钟。它的咸的味道真的是来自于咸猪肉，不会是来自于它刚刚这个炒菜的过程。没有加盐，它控制的很好，口感不油哎，控制的很好，好吃。我很喜欢他用的那个方式，因为他把那个猪肉
用的有一点干，有点像培根的那一种感觉。又是培根，没有，这是外国人会很喜欢，就是把它我是走那种原本的油还有肥肉全部都是煮掉，就变成有一点脆脆的部分。那是我最爱吃的部分。那加上我觉得最精华的就是那个红椒粉，那个对 paprika。哇，马丁，你又来偷我的？我没有啊，你的盘子明明在你的椅子上啊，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所以总而言之，杜丽你满意吗？超级满意，这个很好吃啊！你看啊，他已经吃完了啊。哦，哎，对耶。马市长你也吃完了，马市长。我还没 OK 吗？你觉得 OK 吗？我觉得很好吃哎，真的就是料理高手的，真的。对，刚刚那些爆香的那些，就真的就是会吃得出来啊。跟上一道比呢？上一道是什么？忘记了。我还在检查。好吃了，好吃。你的山猪肉的那个咸香有，然后你最过呛的时候，那个酱香、酱油香、米酒香有，然后再就是爆香料那个胡椒3种椒嘛，合为有那个西班牙。paprika， 西班牙胡椒粉、白胡椒、黑胡椒，胡椒粉的辣度又刚刚好，所以这3个合为我觉得很棒。而且我觉得做非常聪明，就是非常贴心的部分，是因为女生很怕吃很油的食物，对，你利用你加了一点油，然后润锅，然后再用咸猪肉它自己本身的油脂去逼出那个香气之外，然后再加入那些蒜苗，味道非常好。热炒店一定是会有酒醋在那边，所以那个是很聪明的。因为你吃这个，你吃一口的话，你一定会喝一杯啤酒。如果没配饭的话，就一定要。对，不然配饭也是好几碗都吃掉了。味道很香，真的很香，很成功哎，太棒了！在我的心目中比上一道的分数高很多啊！希望能够继续往上，谢谢可娜，谢谢。蒜苗炒咸猪肉搭配异国红椒粉，风味更上一层楼，大家一定要亲自试试看。接下来，来自纽西兰的凯杰会挑战哪道料理呢？再来欢迎我们的凯杰老板。是的，接下来是凯杰，因为他接在肯娜后面，也算他签运不好。压力有够大的啦。我没有什么压力，因为我都没有在节目上在那边煮东西吃。可是我们纽西兰人每天在家里煮东西啊，我们哪有在怕这个啊？我以前是你室友，你从来不做菜，这个等一下。哦，我现在每天在煮菜哦，所以你不要这样子哦。现在每天都做菜，希望有进步啦。今天要吃叫做那个什么金沙椒白笋，这是我最爱的一道料理耶。好，我们就开始吗？现在要烫，你不要穿这么远好不好？穿烫一下。好，先把这个加进去。不能这样，恐怖，好恐怖哦！你的水有没有加盐？要加盐呢。啊，要先加。穿烫要加盐。你来加一点盐。其实，哎，我很认真在煮菜，好不好？开头真的很不看好哎。好，这个弄好之后，我们先把那个蛋黄准备好。所以这个是这个是咸蛋黄。好怀念油条沙朗。它是用那个米酒蒸过的那个蛋黄。OK。用米酒先蒸它。所以这个再来油。所以先把一点油放进去。是的。小亮哥也不用长这么远，应该是不用太多，差不多。好，小心有水。你用几颗蛋黄？2颗。2颗 OK。对。小心有水。然后它是要放在一个那个电锅啊。你真的注意一点好不好？你以为观众每天看这个节目是看我讲笑话吗？你不要看我的颜值哎。哈，是吗？看你的颜值。我一直以为他们是在看你的笑话。也有。凯杰，你现在要做的一件事情很重要的是金沙一定要炒到起泡泡。对，一定要。这个是要用到那个溶泡泡，所以是就是我们的蛋黄已经切好的时候，我们应该是差不多就可以放进去。你的炒的那个来炒的。好，还是我们有没有完？然后再来，这是什么？这是什么？这个加2汤匙这个金沙酱。金沙酱。哦，那为什么不干脆就直接用金沙酱呢？Sandy 往后啊，退一步了。对。为什么？小火，要不然会焦。好紧张。加油！没事，加油！第一个尝试嘛。You can。好，来，其实直接拿着麦克风告诉他下一步是什么，好不好？起泡泡了，赶快拌，起泡泡。再拌。可以得力。不用说的。加油！加一点油，真的油吗？真的油。你赶快加真的油。火关小一点，然后加油。得力，你是起泡泡嘛？所以用这个是有泡泡之后，我们下一步骤就是把这个对茭白笋倒下去。
我觉得现在金沙很热啊，其实完全不需要再开火了，好，不然会应该差不多，对啊，会火可以先关掉。像借由这个金沙的热度来跟这些新香料合二为一就可以了。好，可以把火先关掉。真的直接关掉吧。对，这特殊做法，大家在家不要学哦。然后你有想要加什么调味料吗？这些新香料。现在可以加了，现在赶快加。所以这个用一用，再来蒜酥。加一些这个蒜头，为什么要折磨纽西兰人？蒜酥是提早去炒过的，所以它小心不要把它炒到这个黑色，就是会提醒自己就可以，提醒对，我提醒自己。好，这个用一用。好，然后再来，你可以加一点辣椒。哇，生辣椒呀！够了。辣椒跟那个蒜片有放进去之后。你就可以用一些这个好喂，哇！你看那个热炒店的味道，加个香味，旁边有那个快完成了，15没有。好啊，第一口就是要喂小亮哥吃。不好意思，明天其实还有其他的工作哎。真的吗？没关系啦。很烫啦。哇，我已经。不会啊，什么意思？还 OK 啊。其实我有想要做这个，但我后来不想做，因为我觉得很难，所以我觉得他愿意做还蛮厉害的。我要给你一个大大的加分，是我觉得你很棒，是你有加那个蒜酥这件事情啊，因为金沙它很强烈的风格。那本身茭白笋它就是很温文儒雅的小女生，那金沙包覆进去之后，再有一个很强烈的浓烈的味道，就是那个蒜头的香气，它有跟金沙等于是一层的茭白笋的香甜，然后再是金沙的香气，最浓郁的是一点点，但是它有画龙点睛效果的那个蒜酥。好，那你这一道在我心里面的分数是第3名。好，那你就只有3个人呐。好了，没关系啦，继续努力，谢谢凯杰，谢谢。这道热炒魔王提金沙茭白笋，让老外手忙脚乱。观众朋友，快在家里挑战看看哦！接下来，热爱料理的马丁要挑战哪道料理呢？马丁也是热炒店老板喽。给我们带来的是，我带来的是糖醋排骨，经典。天哪！你这道很难，有很多那种妈妈的印象，有没有？你能打破吗？他们千锤百炼才有这道菜。这个就是台湾的灵魂。我们就第一步就是要腌这个排骨嘛。对，省时间，我已经腌好了嘛。所以自己腌的就是一些酱油啊那些 OK 了。怎么腌的？告诉他们。怎么腌的？就是要用酱油啊，有糖啊、米酒啊、五香粉啊、地瓜粉啊、面粉啊那些全部都加在一起，然后让它这样子然后呢，我们就有这边有已经有油锅炸这些排骨呢，所以我们就先放在这边，这样子，然后我们放进去，好。哇！然后呢，因为其实这些就是要让它炸一下嘛，要炸一部分嘛，所以就对了。我这边已经有炸好的，炸好的排骨呢。其实最省时间就是你直接端一个做好的糖醋，是不是？没有，但是因为汤醋我还是给你们看怎么做。好，怎么做？首先我们这边有糖，我们有糖，我们加进去3汤匙的糖，然后我们这边我们也要加一点盐巴，加一点盐巴进去，然后我们这边是有水，瓦的，水我们加1汤匙，1汤匙 ，OK，1 spoon 瓦的，汤匙蛮大的，然后米酒1汤匙，然后我们还有这边是有凤梨醇哎呦，你连这个都知道。那这个凤梨醇呢，我们就是要加4汤匙，这么多？对，因为是糖醋嘛，糖醋排骨可以拌一拌。哎呦，然后哇，好醋的味道。然后我们这个做完了呢，我们就这个其实可以开始切什么洋葱啊、红椒、青椒、黄椒，但是我已经就切好了。看到的这一盘剩菜嘛，对，没有错。但你这些然后切完这些也让它过油一下，我都做完了嘛。哇，怪不得那么亮。所以这边我们做完了这个，我们就现在可以开始炒了。那我们在这边就有一点油，然后呢，这个是重点，我们现在就是
就是要加番茄酱。专业。番茄酱，我们2汤匙。哦，这样是 OK 的嘛？哈，文轩。番茄酱一定要炒过，一定要。所以我们就现在醒过来啦。对，这个味道跟颜色才会上来。对。然后在这边呢，我们就可以加我们的这个糖醋。哦，综合的。哇！哇，这个味道就对了，味道对了，整个都闻到了哦。然后现在我爱醋的这个人哦。那因为排骨其实是要炸过第2次，回锅炸。对，回锅再炸1次。哇，这个他也知道哎。所以我们这边就现在可以加我们的排骨，然后加我们剩菜，青椒配色，对，然后可以再加一点，然后就可以开始炒。哦，快炒了嘛，所以就这样子就 OK 了，我们就可以吃了。很棒，哇哦，就这样哎，对，糖醋排骨。然后呢，这些我们有像，上菜啦，成功了，糖醋排骨，来大家请用。其实它味道除了那个凤梨醋搞得很酸之外，其他那种甜甜的感觉是对的耶。没错哦。正因为你没有去做最后一个勾芡包覆的动作，反而让这个糖醋的清爽有呈现出来。糖醋其实很难得清爽，可是你却把它呈现了出来。我觉得因为有加入彩椒的关系，淡化那个酱汁，可是甜跟酸的风味依然在肉汁上面。你也可以加入一些当季的水果，百香果、西瓜不行，太水了是芒果可能不错哦，芒果排骨。德烈有一个很好的建议是小柑橘哦，一片剥下来那种会爆汁的，因为加上去之后，那个柑橘的那个水分微酸刚好可以融入在糖醋里面，而且又可以淡化那个肉排骨的油腻感。他之前有炸过2次嘛，他就是先让它稍微冷静，然后再给它炸1次。那个肉现在很嫩，然后我觉得那个汤醋的味道，如果是我一定会放一些凤梨啊，加强那个甜甜的味道，还有一些更多的醋、更多的番茄，因为自己很喜欢多一点酱。糖醋排骨呢，因为它最后没有勾芡嘛，对不对？对。所以跟我们吃到以前那种勾芡，你吃下去好像那个勾芡的感觉很重、很浓的，是完全不一样。对，反正是清爽感、舒服的，还不错哦。恭喜马丁，真的让人很舒服。谢谢马丁。在家也能端出热炒店必点的糖醋排骨，香甜软嫩的味道，连老外都纷纷沦陷了。接下来加拿大的阿龙会做出什么样经典美味呢？阿龙快炒！待会哦。6我今天要做的就是宫保鸡丁。这也是一道险棋，因为这个印象太深刻了。真的对不对？我们在国外，我们吃哪些中餐那些餐厅，其实一大堆都是假的，但是康泡 chicken 那确实还来台湾还可以吃，差不多一样的。其实我看到我去很多热炒店，他们就看到一个老外就说，你一定想吃那个康泡 chicken， 就我会觉得有点侮辱，你知道吗？Come on， 会吗？因为他推荐最有名的菜给你啊。哎呦，自身的好不好？全台最帅外来的泰客在这。这太基本，到后来。请问他刚发出的是什么噪音？最帅的台客在这里。然后我跟你，所以其实一开始我就觉得这种宫保鸡丁就是在侮辱我嘛，因为对我大概烫青菜比这个还简单呢。酱这么大声，但是另外你们那边少了一个秘密武器，因为我通常觉得。就是到最后那些鸡肉都吃了，只有花生跟辣椒。但是我等一下叫你让这个宫保鸡丁更丰富一点。哎呦，开始。首先我们要把我们的鸡肉，我们要就是放在我们的腌料里面。是 ，OK。腌料，你腌料有什么？腌料我跟你讲哦，其实它也有一个步骤，有点像你的人生一样。怎么样？第一步你要先放在米酒里面，然后这样会去腥。就是先去喝酒，然后去看到你喜欢一个东西就要吃，那就是酱油，会有酱油吃的时候。酱油。后来看到了太开心，然后生个小孩就要蛋哦，蛋放在里面。哇，这个太后来那个孩子就出来，就是要 baby powder 粉，就是我们的太白粉再放在里面。他有
自己的记忆法。没错，而且这个也有，因为每一个都是3:1，就是因为一个茶匙跟一个大匙比例就是3:1，3:1记不住，就想到我们节目的主持人的体重差距3:1，对，很好记，没错，都差不多。好聪明哦！酱缸的那个宫保鸡丁是用鸡腿肉，这边已经是炸过的成品了。哎呀，然后要做到大概8成，因为我们等一下又要放在我们的锅子里面哦。小心。哦，蒜头下去喽，花生也下去了。对。啊，你的我的食谱没有特别哦，好多干辣椒整盘下去了。对。哦，这很重要，干辣椒要炒烹哦。啊？要炒烹干辣椒，胖胖的，要烹的。对。哎。要烹的。其实然后就等一下就加我们的酱，you know。OK。Have a little fun。这很美耶，好多颜色在。对，我真的觉得是人家做菜要讲求色香味嘛，对不对？这个颜色就很棒啊。腌酱，然后酱料下去了。其实大家都可以做不同的方式，sorry。像我觉得就加多一点那个太白粉，你就可以更浓一点。那个就是 Gold Chain。对。阿龙，你的鸡丁在哪里？我的鸡丁。Yeah。Thank you so much。差点忘记，就聊了不到半天，差点忘记。宫保鸡丁。等一下上菜就是好美哦，一盘宫保。对，因为其实这种东西为什么说那么简单？因为它只有一些菜、一些花生，那其实不用什么时间。他在做那个苏式的宫保鸡丁。哎呦，哇，颜色绝对是好看的，漂亮。 Everybody。Dinner is served。哎，宫保鸡丁上菜啦。可以吧？还不错哎。我可以先讲吗？我可以先讲吗？可以先讲。虽然他今天做的所有步骤跟我自己记忆的宫保鸡丁完全不一样，有宫保鸡丁有很多不同的做法。我觉得你自己做的这个方式至少有很多我自己觉得很好吃的点。第一个就是那个鸡肉，我觉得它腌得够深。我第一口咬的时候，我就是出来那个姜的味道。然后第二口我就是用那个咸的味道，第三口我就吃到那个米酒的味道，所以我觉得这个鸡肉你演得非常非常好。真的啦，没有，因为宫保鸡丁就是一种就是每一个人真的都很爱吃的一道菜，那可以做出来，它真的更好吃的，就是算是厉害的啦。因为说真的啊，因为很多的宫保鸡丁，它可能就是那个鸡肉会真的是很硬的那种，然后里面这个咬不动啊，他们可是这个鸡肉就是咬起来然后很 juicy 啊，不只是那个酱料啊跟那些，就真的很好吃哎。今天阿龙做的是我觉得我最喜欢看到的，因为在所有的型男里面呢，他料理的是我们先不管技术或者是技艺怎么样，他做的方式或者是他刚吊儿郎当的态度，可是他那个方式他是很自在在这个环境里面，很享受热炒的环境里面 ，OK， 我觉得怎么样随性的那个感觉，我觉得这个感觉是我很喜欢的。我觉得有一个我想要特别要求的部分，好，因为宫保鸡丁其实就是要辣。要辣，而且所以那个花椒，你会喜欢吗？太大众化口味。其实这种辣椒，像我其实在家里，我昨天就试做了，但是我家没有这种辣椒，我是真的有那种小的，然后就一大堆，对，那个太辣，放一阵子，然后就觉得干的应该没那么热吧，就切，结果就超辣，所以就是混在一起可能比较好吧。对，可以再加一点辣。对，或者是灯笼椒，你可以试试看。灯笼椒非常厉害。总而言之呢，这个宫保鸡丁呢，大家呢也是觉得在水准之上啦。再次谢谢我们的阿龙，谢谢大家，谢谢宫保鸡丁。刚刚吃了好多道的热炒。是的，您看到我们的外国朋友也可以来做热炒呢，在家里你是不是也起身来做看呢？试试看。今天谢谢大家的厨艺，大家的料理，谢谢。2分之1强，下次见，拜拜。2分之1强 YouTube 会员开张啦！是的，喜欢2分之1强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赶快加入会员来支持2分之1强哦。看完了吗？要记得订阅2分之1强的 YouTube 频道，还要开启小铃铛哦。想看更多精彩的影片，欢迎点选旁边的精选的内容哦，一起支持2分之1强。